以色列人在旷野的时候，神每日都赐予他们玛拿。今天神为他的儿女预备了一份属天的灵粮，圣经。请你好像以色列人一样，带着承接灵粮的器皿，领取新鲜的旷野玛拿。一段经文，一篇灵修小品，一篇信息，一个祷告，每日同你一起领取玛拿，陪伴你每日灵修。好，欢迎你收听《旷野玛拿》这个节目。昨日我们分享了一段经文，《创世纪》42:29-36。今日我会同你分享一篇每一件事都是针对我的信息。今日的《旷野玛拿》是每一件事都是针对我。有句说话说，平静的湖面训练不出干练的水手。巨大的危机和变故可以成为造就伟人的契机，隐藏在人心灵深处的潜能，只有当巨大的压力、非常的变故，又或者重大的责任来到的时候，才能够展现出来。神知道过于顺利的日子不会使人振奋，亦都不可能吸引带来苦尽甘来的喜悦，反而身处绝境，拿走身边一切可以依赖的，才最能够激发人的潜能。障碍和缺陷能够将人的塑造变得更加完美。很多身体有残缺的人，为了补救先天的不足，结果靠住仅有的努力和奋斗，反而比起常人更能够有卓越的表现。古罗马诗人荷拉斯 Horace 他说，苦难显才华，平顺引天资。人处在一帆风顺的时候，不容易发现自己真正的才干。孟子说，人行过，然后能改，困于心，行于虑而后作，精于色，发于声而后喻。人往往要犯了错误，然后先懂得改好，要心中受困，思虑不通，然后才开始发奋振作。要睇人面色，仔细的听人家说话，才能够醒悟通晓的。一切太过平顺，自满自足，人的潜能就不容易被激发出来了。没有经历过挫败的人，根本就不会明了成功的滋味。但是经历失败，面对现实，仍然有坚定意志和决心，勇敢面对困难的，就容易成功。神给旧约圣经创世纪里面的雅各改名叫以色列，然而全能神的作为奇妙是雅各不能够拆透的。神许可雅各心中受烦，坏消息接二连三的来到。创世纪42:36，雅各对他的儿子们抱怨地说，你们使我丧失我的儿子，约瑟没有了，西缅也没有了，你们又要将便雅悯带去，这些事都归到我身上了。或者说，这些事都同我作对，都针对我来了。
弟兄姊妹，你有没有曾经这样的抱怨过呢？好像每一件事都不如意，都故意同你过不去，你会想这个是偶然的吗？其实真相不是这样的，就好像雅各的经历一样，事实绝对不是他所想象的那样。当神命饥荒降在迦南地，那个地的粮食就断绝了。雅各见埃及有粮，就叫儿子们去埃及籴粮，使他们可以存活，不至于死。雅各只是让约瑟的十个哥哥都去埃及籴粮，不给弟弟便雅悯去，因为恐怕他会遇到遭害。他要将这个便雅悯紧紧地抓在手里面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以为约瑟已经死了，以为这个儿子早就没有了，真相却是约瑟还在生，并且做了埃及国的宰相，还帮他生了两个孙。但是雅各不知道，他怕便雅悯会出什么事，所以不给他去。当时约瑟已经是埃及地的宰相，手握大权。约瑟想要见到弟弟便雅悯，见到他十个哥哥们出现在买粮食的人群中。约瑟认得他的哥哥们，但他的哥哥们却认不出他来。他就以他们疑似是奸细，是以窥探者地的虚实来的，作为理由，将十个哥哥里面二个细面扣留起来作人质，让其他九个哥哥带粮食回去救家里面的饥荒，要他们将他们口中所讲的小兄弟带来，才将细面交还给他们。听见这样的要求，雅各起先严加拒绝，他说：我的儿不可与你们一同下去，他哥哥死了，只剩下他，他若在你们所行的路上遭害，那便是你们使我白发苍苍、悲悲惨惨的下阴间去了。雅各不明白神要做的事，他已经失去了约瑟了，只是怕再失去便雅悯。但是那个地方饥荒很大，先前从埃及带回来的粮食没几耐就吃晒了。雅各要他的儿子们再去埃及籴粮。犹大要求父亲打发便雅悯同他们同去，并且愿意担保他的安危。他说：我为他作保，你可以从我手中追讨，我若不带他回来交在你面前，我情愿永远担罪。雅各最终愿意舍弃，让他们将便雅悯带去。创世纪四十三章十四节经文记载，雅各说：但愿全能的神使你们在那人面前蒙怜悯，释放你们的那弟兄和便雅悯回来。我若丧了儿子，就丧了吧。雅各在万分无奈的情况之下，最终愿意放手，将他最放不低的儿子和一切的结果都交在全能的神手中。但是他只是希望便雅悯和被当作人质的西面能够平安的回来，但是他完全不知道那个人就是他以为早就不在的约瑟。本来雅各悲观地对他的儿子们说：你们使我丧失我的儿子，约瑟没有了，西面也没有了，你们又要将便雅悯带去，这些事都归到我身上了。好像每一件事都是针对着他，雅各只是看见自己和他的儿子们，他没有看见神，所以他的怨言里面只是见到你们、我、你们、我，神就不见了。事实上，神已经在创世纪三十五章十一至十二节应许过雅各：我是全能的神，你要生养众多，将来有一族和多国的民从你而生，
又有君王从你而出。我所赐给亚伯拉罕和以撒的地，我要赐给你与你的后裔。弟兄姊妹，你要留意神讲了什么话，神没有讲什么话。不要看环境，心中茫然，怪这样怪那样，用无知的言语使神的旨意隐藏。不要在愁烦中将神和神所应许赐福的话都忘记了，要坚心的倚靠神，有因信而有的乐观，相信神应许赐福的话一句都不会落空。不要怕从环境而来的压力。孙信博士说，什么地方有摩擦，什么地方就有能力。罗马书八章二十八节保罗说，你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人得益处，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。环境并未有失控。当便雅悯被带到埃及去之后，约瑟为了试验哥哥们爱弟弟的心，是否他们仍然好像过去妒忌他这样妒忌便雅悯，就吩咐家宰将他的银杯偷偷地放在便雅悯的布袋里面，等他们擲量完毕，出城还没几远的时候，约瑟所派的家宰就追上他们，将银杯从便雅悯的布袋里面搜出来，再将他们带回来。约瑟对他们说，你们作的是什么事呢？在这个时候，犹大出来承担责任，他说，神已经查出仆人的罪孽了，我们与那在他手中搜出杯来的都是我主的奴仆。但约瑟坚持的话，在谁的手中搜出杯来，谁就作我的奴仆。至于你们，可以平平安安的上你们父亲那里去。在这个时候，犹大将屋企里面的情形向约瑟如实的相告，他说父亲几咁痛爱这个小儿子，这个孩子不能够离开他的父亲，若果离开他，父亲必死，而且他已经为这个小兄弟向父亲作保证，若果不带他回去，就在父亲的面前永远担罪。犹大求约瑟让他留下来代替便雅悯作奴仆，叫便雅悯能够同哥哥们一起回去。约瑟知道是时候了，就与他们相认，话给他们听，我是约瑟。圣经说，他的哥哥们在他面前都惊慌了。约瑟请他们近前来，再次的话给他们听，我是你们的兄弟约瑟，就是你们所卖到埃及的，要他们不要因为将他卖到埃及就自忧自恨，因为这个原是神在他们以先打发他来的，为要保存多人的性命，并且要他们赶紧的回去，将父亲和所有的眷属都从迦南地接过来。于是十个哥哥们连同弟弟便雅悯就从埃及回去，来到迦南地父亲雅各那里，兴冲冲地告诉他们，他说约瑟还在，并且作埃及全地的宰相。圣经说，雅各心里冰凉，因为不信他们。雅各的心早已经冷淡了，对于约瑟已经不抱任何的希望，所以不相信约瑟还活着。但是十个儿子们的话却是言之凿凿，又看见约瑟打发来接他的车辆，圣经说他的心就苏醒了。雅各开始相信约瑟仍然的活着，他接受儿子们的讲法，约瑟还活着，并且作了宰相，想趁住未死以先赶紧的去见他一面。雅各的心是不需要冰凉的，他应当将盼望放在那个位在伯大利向他显现过的神的身上，心里有属灵的期待。罗马书八章三十一节保罗说，神若帮助我们，
谁能抵挡我们呢？神用睇唔见嘅双手在引导、安排、保护。当雅各喺歌山地与约瑟相认嘅时候，父子久别重逢之情实在难以形容。约瑟见到雅各，就伏在父亲嘅颈项上边喊咗好耐。雅各对约瑟话：我既得见你的面，知道你还在，就是死我也甘心。神所赐的恩典远远超过雅各所求所想。雅各愿意将便雅悯交出来，让九个哥哥们将他带走。结果想不到的是，便雅悯不但被保守得好好，见到约瑟的面，更想不到的是，神还让他看见他两个的孙。这个完全超过雅各的期待。神精心的报告，完美的安排，让雅各好像做梦的一般。雅各到最后死期临近，他扶着杖头敬拜神，向神全然的降服。我们很多时候就好像雅各一样，埋怨环境，哀叹人生的境遇。殊不知，每一件同我们作对的事，每一件针对我们的事，最终会给我们带来益处。神是雅各的神，他定义要赐福给那些像雅各一样与他较力、奋力找住他的人。神要为他们敞开天上的窗户，倾福给他们，甚至无处可用。神给雅各改名叫以色列，我们是神的以色列民，要对神的全能有信心，在不如意的境遇里面耐性等候神。以赛亚书64:4经文说：从古以来，人未曾听见，未曾耳闻，未曾眼见，在你以外有什么神为等候他的人行事？当雅各的儿子们要将雅各一家接来埃及的时候，法老要约瑟吩咐他的弟兄们说：你们眼中不要爱惜你们的家具，因为埃及全地的美物都是你们的。今日我们不舍得失去，对很多自己看以为重要的事紧紧地抓在手的里面。弟兄姊妹，全地的美物都是你们的，不要舍不得，要放下不好的，才能够得到神所赐最好的。约瑟留在雅各的身边，继续当雅各受宠的儿子固然是好，但是神在约瑟身上有更好的安排。神监察我们，认识我们，他知道我们真正的需要，他看见我们里面的潜能，苦难显才华。神要显明约瑟是与弟兄回别的人，他不是将约瑟留在迦南地，而是让十个哥哥将他卖到埃及。人会做错，神不会误事。我们不要因为事不如意而埋怨神，而要因为神要成就的美事来赞美他。今日神要显出我们怎样的品格呢？品格不是宗教，而是普世一致的标准，并且铭刻在每个人的良心之中。人生好像一个舞台，保罗说：我们成了一台戏，给世人和天使观看。重要的不是我们遇到什么事，而是我们要对这些事情的反应。当事情好像和我们作对的时候，不要恐惧忧伤，而是要谦卑地求问神，思想神要我们学到什么功课。神是使人有盼望的神，我们不要糟蹋苦难，不要白费忧伤，而要让这一切成就我们，提升我们品格的机会。求神赐给我们困境中所需要的信心，使我们有正确的观点。Thank you.
今日我哋听咗篇每一件事都是针对我嘅信息。听日我想邀请你一起嚟祈祷，祈求神让我哋明白何谓每一件事都是针对我。良友电台原创节目《旷野玛拿》，作者孙大忠，粤语版播音方爱人。有故事的声音 ，Show Podcast。